一望无际的尽头，我们都是星辰。今天画十二星座中的巨蟹座。首先，湖蓝太星蓝色，四周渐变，加深黑色，找出星云的层次。柠檬黄体高光，暗处呢加点紫色。用牙刷去点几个星星，用勾线笔在画面上点几个点，提亮，画出巨蟹座。流星的方向是一致的，随意点几个点，非常的简单。记得爱心，谢谢。